Holy shit! Hello， 大家好，我是 Sherry。不知道大家平常来看电影的时候有没有感觉，突然说，这个音效是怎么配出来的呢？像是如果你比如说你看到变形金刚里面大黄蜂，那大黄蜂的外表你知道是特效做出来的嘛？但是声音呢，到底是怎么样配出来的？所以呢，今天我们要来 Holy shit 的就是电影里面意想不到的音效。在影片开始之前，也请按右下角订阅我们，记得开启小铃铛，让你不错过精彩的影片哦。其实呢，这个配音的职业呢，就叫做电影拟音师。我第一次知道这个职业的时候，是在韩剧《又是吴海英》里面知道的，就是因为他男主角就是电影拟音师，他是在专门就是帮电影里面的画面配音的。我就觉得哇，好酷哦！因为虽然说在拍摄的当下就会收音，但是现场收音的目的其实最主要都是为了捕捉最清晰的台词跟对白那些的。所以呢，很多比较特殊的音效几乎都要等对白剪完之后，才会交给拟音师去重新创造出来哟。那在看下去之前，要先推荐你们一款手游《突袭暗影传说》，这是一款免费的黑暗幻想风格 RPG 手游。里面除了有人类、兽人、精灵和兽族之外，还可以挑战神级怪兽。画面简单明了，好上手，可以挑战魔王关卡，解锁每日任务，还可以跟其他玩家线上 PK 获得特殊的奖励。而且他们在9月不但把英雄角色们重新升级，还新增了一个弹弓场，可以打造全新的神器，超级节省时间的。我刚好累积了一堆宝石碎片，来抽奖看看会抽到什么角色呢？再抽一次，再抽一次！太酷了吧！超多英雄而且如果太弱的话，还可以帮强的角色升级哟。除了有超过500个英雄让我挑选自己的阵容之外，我最喜欢《突袭暗影传说》里面有抽奖的感觉，好像每天都可以转扭蛋一样，不知道会得到什么惊喜。那点下面的链接下载游戏，就直接送你10万银币、50个宝石，还有10个秘术碎片。重点是还多送你一只超帅的铁巨狂魔。有兴趣的朋友，只要在接下来1个月内下载，都可以在你的信箱里面获得以上这些新手奖赏哦。赶快趁这一次限定1个月的超值活动，下载《突袭暗影传说》吧。OK， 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超特别的效果音吧。第一个呢，要跟大家讲的就是马的声音，马的跑步声啦！你在想什么？马的跑步声？没想到这些声音竟然是用椰子壳敲出来的吧？但当然，拟音师不太会用真的椰子壳，所以呢，通常他们都会用那种塑胶做的椰子壳，而且也不是所有的马都会跑在石头的路上，所以如果要模拟像马在草地上面奔跑或是沙地上面奔跑的时候，他们也会拿壳在草堆上面敲哦。还有就是在骑马的时候，怎么可能会只有马蹄的声音？所以像是这样子看起来很简单的骑马画面，其实拟音师都还要去配马蹄的声音啊、马尾的声音啊、缰绳的声音，还有皮带的声音哦。那第二个呢，就是打架的声音了，啪，打爆你全家。虽然很多电影都会有打架斗殴的场面，但那些声音真的不一定是演员打来打去发出来的哦。考虑到演员的人身安全，还有前面说的是否有台词的问题，所以像打架通常都不是现场收音，而是拟音师录制的各种素材所做出来的音效。而且这个还会依打架程度的不同而有所改变，像是一般拳头揍人的时候，拟音师就会自己用拳头打另外一只手掌。那如果想要听起来再痛一点的话呢，他们就会戴手套，不然就是拿那种很古早的电话布卷成一卷，然后打在上面，这样会让人感觉打得更有痛感哦。但我觉得最特别的是呢，他们的终极道具居然是一块生肉，就是大概像牛排这种大小，因为揍在肉上的那种感觉，就是真的很像打在人的皮肤的感觉，有没有？这种感觉，我是生肉啊，我真的蝴蝶袖，有没有很像？再来第3个呢，就是恐怖片里面常常出现的跟内脏有关的声音。肚子饿，妈妈，我肚子饿了。好啦，大家应该都看过丧尸或者僵尸片之类的吧？每次只要有那种丧尸把人的肠子咬到掉满地的时候，那个声音听起来真的是有够恶心的。然后呢，其实这个声音是拟音师去用手去用力的揉伸肌肉发出来的声音哦。哇哦，我知道这个声音，因为我平常用那个。就是比如说用太白粉在用肉的时候，然后用手去捏，就会发出那个超恶的那种黏黏的那种声音，好恶心，就真的很像就是
肉跟肉碰在一起的那种嘎嘎的声音，黏黏的那种。那你听了当下会觉得很恶心，有点恶啊，可是会觉得好疗愈，就是可以把它当成 ASMR 来听真的太嘎嘎。不过因为鸡肉也不是说特别卫生之类的，所以呢，他们后来就会用像是汤匙去搅拌布丁，或者是用乳胶做成的管子来代替哦。那再来第4个呢，就是昆虫飞行的声音。昆虫在飞的声音，一般来说是不可能录得到的，所以一定是要用后置配音啊。滴滴滴滴滴。拟音师一开始用的方法呢，是把卡片固定在脚踏车的轮子上，然后再转动车轮。但是这个声音呢，有点太像机械了，不太像生物发出来的声音。所以你们知道他们最后用了什么东西吗？他们居然拿那种手持电风扇，然后这样子，把手放进去，是手吧？小时候不是都会手很贱，然后这样放进去，那哒哒哒哒哒哒的那个声音。接下来第5个就是刀剑互砍的声音，咻咻。因为如果是用真剑对打的话，除了不会发出很响亮的声音之外，还会有那种让人很不舒服的残响。所以他们要制造这种声音的时候呢，就会用大提琴的琴弓去拉在铁架上，这样子就会出现那种咻的刀剑声哦。其实我也蛮适合配音的吧？我要不要改行去当拟音师啊？你可以录一个你的音效库，你好适合哦。say。再来第6个就是太空船或者是飞机在空中解体的声音，大部分的人应该没有听过这种声音吧？对啊，比如说你看什么对星际片啊、灾难片会就是才会有这种画面，因为通常这些交通工具解体的时候呢，都会有很多零件之类的被吸到空中，然后那种声音竟然都是敲击一些破铜烂铁发出来的。但是呢，也不要以为随便敲就可以发出那种声音，因为像是拟音师，他们都要很专注在电影画面上，然后跟演员的动作所发出来的声音，然后要同步，要就是很认真的盯着他们画面，然后拟音师就在那边一直敲敲打打、敲敲打打那种感觉。每个拟音师都是这样子就是一直盯着荧幕，然后这样手在那边拿东西，在那边一直敲一直敲，然后在那边发出声音，然后放旁边，然后这样眼睛永远就定在前面。那接下来第7个呢，是跟骨头有关的音效。除了我们刚刚第2个有讲到的像是揍人的音效之外呢，动作电影里面还有什么打斗类音效很常见呢？就是骨头的音效啊，像是什么骨折啊、手断掉啦、脚断掉啊、头发断掉啊、鸡鸡断掉啊，然后鸡鸡断掉很痛我突然想到，如果这个声音真的是好恶心哦，痛死了 ！OMG， 全天下男人的痛。好好笑哦！这些声音当然不是演员自己弄出来的不然他隔天就上新闻了吧？所以呢，拟音师居然用了一个神奇的道具发出这个声音。这个神奇的道具呢，就是芹菜。Gives it more impact. 我知道这个，我知道这个骨头的声音是用芹菜，因为我之前也有自己的音效库，然后就是有一系列芹菜断掉的声音，就是揍人用的，就是揍人别人的骨头断掉、手骨折、什么骨折那种感觉的声音。好好笑。但是呢，有时候芹菜如果太软或者是声音有点不对的话，他们就会拿那种苹果，然后把它踩烂，然后就会发出有点 juicy 的骨折声。再来第8个就是机器人的声音啦，跟我们在开头提到的那样子，像是变形金刚里面大黄蜂笨手笨脚把东西弄乱，还有把沙发做坏掉，然后还有他身为机器人本来就会发出一些机械的声音之类的。当然呢，这些也都是拟音师的工作内容。不过呢，他们可能一次会有好几个人一起来配合录制同一个片段，然后工具的话呢，看起来都是一些生活中的物品或是感觉像是捡来的破铜烂铁，是不是没想到这些破铜烂铁可以发出这么厉害的声音呢？而且我之前有看到，就是像那个侏罗纪公园里面恐龙的声音，他们其实是去录猪叫声跟老虎的叫声，然后还有那个工厂里面机器发出来的声音，然后把它混合起来 ，mix 起来之后，然后把它就是拉长，然后就会变成其实仔细听的话，真的有点猪叫声的感觉。我有看过一个影片，他们就是到拟音师的工作室，然后那个记者一进去的时候说：“哦，这里是你的工作室吗？我还以为是回收厂，全部都是破铜烂铁，超坏的。”但是
我觉得他们很厉害，就是他们要知道每一个破铜烂铁要怎么运用，才会有那些声音出现，要去对应到画面的声音。我觉得他们很厉害，这是一个非常需要细心的一个工作，因为一个画面里面同时会出现很多不同的声音。像是刚刚骑马的那个，就是你骑马，你会有那个鞭子的声音啊，马蹄的声音啊，尾巴的声音啊，风的声音啊，然后还要驾，对，你一直还要在那边驴，然后还要自己学嘛。再来第9个呢，就是老鼠或者是小鸟的吱吱声。虽然有的时候可以稍微用一下音效库之类的，但是还是会有没有素材可以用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呢，以前他们可能要自己模仿。虽然是很厉害啦，但是还是有点好笑。不过他们呢，现在要找到一个新的方式，就是用那种旋钮跟木质椅子的桌脚。平常其实听起来没什么感觉，但是没想到竟然可以拿来配老鼠的吱吱叫声呢。最后第10个呢，就是恐怖片丧尸的声音。虽然说前面小鸟跟小老鼠的声音他们可以靠工具，但是丧尸那些的声音呢，都真的得靠影音师他们自己来。像是他们在模拟僵尸在吃人类的时候发出的声音，就是他们可能要拿那种真的很 juicy 的东西，比如说水果类，然后自己在那边咬，然后咬得满脸都是，滴成那样子，假装自己是丧尸。所以我觉得你是另外一个工作，应该是演员。然后他们在制造僵尸的声音的时候，还会故意发出一些喉音或者是一些卡痰的声音。蜘蛛猎城。好啦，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以上哪一个是你觉得最特别的音效呢？欢迎在下面留言跟我们说。我手好痛，都红掉了，太痛了吧？他们真的是这样打的吗？那喜欢今天的影片，也请按右下角订阅我们，也可以订阅我的个人频道或者追踪我的 IG， 抽奖，赶快去追踪。那我们下次见啦，拜拜。